暖暖十门溪，咱来故事看问题。空中好朋友收听的节目是江苏主持暖暖十门溪。咱这个节目内容是来自马哈，也就是西利囡仔廖美华小姐创作的绘本。足久以前有一间三合院。绘本内底的画面，咱特别邀请台语路共学团这个协会妈妈甲因的囡仔来讲给大家听。今仔日要来为咱讲绘本的这对母仔囝，是来自桃园市的碰刺阿姨甲伊的囡仔阿君。欢迎空中好朋友做伙来欣赏。甲囡仔讲母语，甲爸母话传落去。台语路共学团故事讲不完。大家好，我是廖友君，伫我边仔是我阿母。大家好，我是碰刺阿姨。阿君，今仔日咱要来看这幅图。你看这幅图，你看到啥物？我妈妈。什么？我妈妈？看到啥物啦？我看到一个妹妹。哦，看到一个妹妹哦。阿姨，伊在创啥物？伊笑笑的。笑笑。阿姨穿啥物衫？那是的吊带裙。吊带裙，白色的制服。对。佮派一个啥物？册包。册包。所以你感觉伊想要去倒？我感觉伊是要去学校。学校哦，阿姨看起来是足欢喜的，还是足生气的，还是足伤心的？足欢喜的。是安怎？你感觉伊足欢喜的？因为伊笑笑。哦，伊笑笑。伊是安怎？伊身躯有迄落敢若石膏的物件，伊变做啥物？芳。芳哦，伊是有四个石膏，敢若是较像是杯叶安的，吼，对无？你看到芳是因为边仔嘛有画芳，对无？芳有几只芳？两只。你有看到迄是啥物花？你敢捌看过？有哦，伫倒位看过？学校。哦，恁学校嘛有即种红色的丁仔花啊？哦，有开遮大蕊无？无像伊画遮大蕊哦。毋过有水无？有哦，有水哦。你拢是安怎去读书的？行路，谁陪你去？阿嬷。阿嬷哦，你去学校行足远的，还是真紧就到？真紧就到。真紧就到啊！去学校会看到啥？校长。校长哦，恁校长拢伫门口口分大纸互恁对无？对。佮有看到啥物人？老师。佮有咧？朋友。你的朋友哦，好朋友同学是无？恁敢有像即个妹妹共款穿制服？无，你是读啥物？幼稚园。幼稚园拢穿啥物？家己衫。你的哥哥姐姐敢有穿制服去读书？无，因是读啥物？读高小。因无穿制服，因是穿啥物？运动衫。哦，因即马拢穿运动衫，无像较早妈妈细汉的时阵嘛是穿像即种制服哦，就是迄个裙拢会拍紧啊，这个做拍紧裙。迄个妈妈细汉的制服就是像安尼白色的制服，拿是的吊带裙。恁即马拢是穿运动衫，佮有当时先穿家己的衫，对无？妈妈较早嘛是行路去读书。路的，你伫路的有看到啥物款的风景啊？有看到狗仔无？有。有看到奥多麦？有。脚踏车？有无？有看到，佮有看到啥物？汽车？有。你讲有？你去读书是甲伊共款欢欢喜喜，还是足艰苦的？欢喜，笑甲遮欢喜安尼你去读书一定足好耍的，对无？这红色的花，你敢捌看过白色的花？
有啊，有哦，什么款的呢？你上介意什么款的花呢？玫瑰花，还是咱兜有种茶花？地花哦，茶花啊，咱兜迄茶花有甲伊共款无？有红色无？有无？红啊是，哦，粉红色，啊嘛有一寡白色对无？读书足好耍的对无？会当看到学校的同学甲同学斗阵耍。安尼，咱后摆搁去学校的时阵，咱行路的时阵嘛，注意观察一下，看咱伫咧路的看到什么款的花，还是树啊，好无？好，大家再会。拜拜。台语好保守，咱着加减扣，扣若会招着，较好扣选择。台语好保守。今仔日的绘本故事华语标题叫做《上学途中》，嘛有讲到同伴、上学甲同伴这两句话台语要安怎讲较正确？这部上来去，咱邀请家己资深的台语专家萧凌春老师为咱来讲解。上学即摆讲上学，这个华语的上，甲咱台语的上差足济。上台，咱讲上台。我较早捌讲过，上班绝对毋是上班，应该是上班。去迄个所在上班、上任、上台。这个上学咱讲上学，即摆嘛无咱讲上学啊，讲上学上学迄上咱台湾的上下啊，才讲上来上。来爬起哈，上学本啊，日本人是讲登记的登校登传，用登传的登的概念。上学嘛会走入来结构内底哦。下到的上学唱一句话，100万声互我转一下无？伊讲下到的上学啦。无问题，无问题。这较深煞，到上尾就袂问问题嘛，所以这个词可见会走入去俗言语，就已经表示直接用的啊。东坡其实流行歌也真济平时嘛咧讲我想这是甲华语算共同词东坡啦，讲较白咧，讲做斗阵的，毋过斗阵的有当时还佫别个意思，歌册嘛会用着哦，讲相依黑暗来扶起，路在路转家中也是死，两个人东坡转乡里，应该如何再注意？这东坡，我本来是想讲是足现代式的。结果足早以前就咧用。较早咱咧读册的时阵，3不5时会记甲老师报告，华语讲叫做报告。不过咱台语有无共的讲法。我记来时，同爱笑的到尾咧读华语，甲台语煞我南做伙，我要甲老师斗，我要给老师。老师他给我打，伊互我拍，伊甲我拍。你看他给我打，其实华语嘛，他打我，还是他给我打，他被我打，嘛有两种可能。咱毋是报告，咱讲斗老师。我想若是阮职员的国小毕业的时，迄阵一定卡袂着，就讲。要斗老师，用斗的啦，无咧报告老师，跟老师报告所以这个斗写他会讲叫做报告。华语其实早期古文嘛咧用，
投稿，个投诉，投诉的投，投稿的投，拢是稿。所以这个投，咱大家是保留古汉文的意思。白衫甲蓝裙伫过去会当讲是查某囡仔读册标准的制服。毋过伫咧日本时代，白衫蓝裙毋是每一个查某囡仔拢有机会会当穿到的。我是家里退休，家己途中退休，看白色子、白色的衫，蓝色的裙，即款咧，个较早期的是吊带的裙，这是标准的女中的制服。当然，北语你也莫讲这个白色的制服，蓝色的吊带裙，这就是代表较早要读高理，高理也是足无简单的，因为台湾人的分配额足少，日本人分配额足侪，伊主要是要为日本人设的，一寡互你读台湾人的嘴，所以若是高女的。较早做亲戚讲，高女毕业的呢，拜街行道顶，摇道。你看咧，真冷霜，水牛食草顺残花，乌树牛仔来做伴，脚车顶徛咧看关山，美丽岛，美丽的咱台湾。你看咧，雨丝香，暗顿吃白烟闪闪，五树山高红的hen，金石脚月娘春遐顶。